无人区在人们印象中是一个荒凉恐怖的世界，光是这三个字就足以让人闻风丧胆。这里气候寒冷，常年大风，最大风速可达20到28米每秒，年平均气温在-4度以下，最冷温度可达-40多度。但有句话叫路越烂景越美，只有那些未被开发过的地区才能满足我们对旅行的定义。而伴随我们的将是我身后这台全原厂的讴歌 RDX， 面对这台车的将是多达6种以上的复杂路况，并且即便是进入了4月，在高海拔地区，我们还有可能面对雪地、泥泞，甚至是冰面。相信凭借讴歌 RDX 的强劲动力、可靠的整车质量、舒适的内饰以及丰富的科技配置，可以让我们的本次行程变得更加轻松、更加的安全。我们一定会成功的完成本次穿越，所以还请大家持续关注行员骑士大全，关注原创工厂。